哎，你怎么每节课下课都跑出去？我去上厕所，不行吗？那你赶紧去吧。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他的性格我很了解，很少像今天这样，一定是有什么事。为什么他要摆出什么也没有发生的样子呢？嗨，建一。有时建一会隐约出现那些我也没有见过的表情，还是说我根本就不了解他？建一，你从哪里冒出来的？你这是在干什么？告诉我发生了什么。我只是想让自己变得更强。